12轮新冠疫苗开打上路，这回一次开放 AZ、BNT、莫德纳3厂牌，共187万剂，大量施打同时，不同疫苗引发的不同严重不良反应，将可能会更为复杂，引发关注。根据美国调查 ，mRNA 疫苗发生率2%.5%到11%，AZ 疫苗1%.8%，显然 mRNA 疫苗较易发生严重过敏反应。 其中 BNT 发生率4.7%，莫德纳则是2.5%，从20到60岁都会发生。性别上来讲，更有高达90%是女性。我没有看到有那么夸张的一个状况，可能全身性的一个发烧、头痛等等室内大部分都在2天之内恢复啦。 打完疫苗可能引发的过敏反应，将会在身体的5大系统上发生，包含皮肤系统、呼吸道、心脏、血管、肠胃、神经都可能出现症状。若皮肤系统出问题，加上呼吸道或心血管症状，或全身上下有2项症状出现，就属于严重过敏反应。医师提醒，施打疫苗后30分钟内若出现红疹、咳嗽、胸痛、头晕等症状，应该立即就医治疗。但该如何研判是过敏反应还是晕针？过敏性休克的反应，那就很快啦，在30分钟内就会啦。由于许多人本身就有过敏病史，不论打第1剂或第2剂，民众打疫苗前最好还是先请医师多评估身体状况，比较保险。记者周天甲祥于 SNG 台北采访报道。